红起点天天有聊，那我们红起点呢，每天呢是在蜻蜓 FM 的这个手机 APP 上是有我们的节目，所以你下载一个蜻蜓 FM 啊，就可以每天都听到我们的节目了。我们的节目的微博呢，如果你在网上关注的话呢，那我们就叫红起点，微信公众号是我的名字，张红，欢迎大家关注啊。先播广告，义乌制造的这个品牌广告，水仙子银杏露止咳化痰定喘大德药业，森山铁皮风斗，中国铁皮风斗领导品牌，爱红叶秀自己，红叶伞。哎，不知道大家看没看这个电影啊，老炮儿。这个电影呢是在圣诞节那天上演的，当时我一听说讲的是60岁上下的北京老流氓为了尊严和新流氓掐架的故事，我就知道这故事有看头，而且又是冯小刚自己演的，这电影一定会有好票房。在北京呢，流氓啊这个词儿呢用的不错，如果在意大利那叫黑手党，在叙利亚叫 IS， 在东北威虎山叫土匪，香港就直接叫黑社会。显然呢，流氓这个词儿比黑手党啊、 IS 啊、土匪啊、黑社会啊都文明文化也温柔，只是流氓呢一步一步退化的都没了血性，就不像流氓了。后来雾霾可能也多了，许多北京人呢都跑外边躲去了，连流氓都不叫了，倒过来叫北京盲流。我在看这个电影的时候，昨天看的啊，一直在嘀咕，说广电总局怎么会放这个片子出来呢？这全场就是什么他妈的这种脏话，女的还动不动就抽着烟，男的呢动不动就动点粗，然后还有各种啊不适合大人看的，一点也不文明礼貌，这算是推广我估计啊。顺便说一句啊，电影一定要尽快的分级，不分级不仅是对这个孩子，也是对咱们大人权利的伤害。因为我每次带孩子看电影的时候都犹豫，说这个电影是不是适合他看。理论上讲啊，只要不分级，所有的电影孩子都应该能看，因为你都得按照他的标准来，那大人其实就没电影可看了。当然啊，所谓文明礼貌这只是表面上的理由，骨子里我是在猜啊，为什么会放这种电影出来呢？奇怪啊，就中国大陆从来没有像样的黑社会电影。当然道理呢大家也懂，社会主义社会嘛，怎么会容忍这体制外的这个黑势力猖獗逍遥呢？当然也不会允许这种宣传黑社会精神和文化的作品来出现。确实49年以后呢，这么多年体制外的这个势力呢越来越小，只剩得这个拾遗补缺的这个份儿了。在老炮的这个结尾呢，老流氓六爷就是冯小刚演的这个，穿上了将校呢军大衣，骑上了28猛钢自行车啊，背上了一把日本武士刀，单枪匹马去颐和园那边一个偏僻的林子里跟对手掐架。这套行头是文革初期军队大院造反派的这个标配。当时呢，原有的行政管理机构被打乱了，权力呢出现真空，于是呢各路造反派拉山头圈地盘，文攻武卫。但是呢，不管这个打得多狠，这个战事打得多血腥，造反派呢如何生猛，大家都有一个底线，这恐怕也是理想啊，就是誓死要捍卫毛主席，谁都不会往天上捅个窟窿。像老流氓六爷披上一身这个将校呢的军大衣，除了吓唬对方，老子英雄儿好汉啊，同时也是规范自己，我也不是野种，不会六亲不认捅破底线的，要不我干嘛披什么将校呢军大衣，干脆戴上这个坐山雕的虎皮帽子不就得了吗？这是标配啊。在电影里呢有好几次呢提到了要不要报警啊，都被六爷坚决的给呵斥了，咱不能报警啊，按照咱们江湖的规矩。但是到最后呢，这六爷自己找了个信封，把举报材料寄给了中纪委。这个时候我就明白了，为什么这个电影能够放出来呢？因为有这个动作。而这个举报的动作也让最后一场大戏完全失去了应有的悲壮，更像是一场阴谋了。我尽量不剧透啊，透一点风。这六爷最后这一场掐架是有赌注的，就如果对方赢了，那他就得把材料还给人家，因为那个材料啊对对方来说是致命的。而他这一举报，对方死活都是输，打赢了他也输了。所以当我身边的美女含着泪说，哎呀六爷真凄凉啊，我觉得对方才是真的凄凉。在现实中呢，饰演六爷的冯小刚比六爷更明白事理，更会妥协，更接地气。从他的贺岁电影系列呢，到他认了真的这个1942啊、集结号啊、唐山大地震啊等等，再到这一次亲自上去演的这个老炮，冯小刚是炮炮有响，炮炮不放空，精神文明和物质文明双丰收，是真正的这个应该是德智体全面发展，名义钱全面丰收，成功人士啊，成功大导演，好莱坞都是印了手印的。26号的时候，冯小刚呢和剧组呢现身南京，
他说呢，他说我们得认真的，非常有诚意的做电影，不能把钱想在第一位，而要将好的电影想在第一位。对于导演和演员呢，每增加一个喜欢自己的观众很不容易，咱不能消费他们，而要很在乎观众的感受，让观众觉得这个电影是值得的。话说的呢特别漂亮，许多导演和演员啊，其实都会说这种漂亮话，但是冯导做得更好，说了漂亮话，消费了观众，探寻了底线，还没翻船，哎，片子还能播啊。现在呢，这个冯小刚呢，又一次温柔的算是消费了观众，探寻了各种底线。时代变了，人变了，江湖和规矩变没变？每个时代都有流氓，每个时代呢都有江湖，但江湖和江湖那是不一样的，流氓和流氓也不一样。老一辈的流氓对兄弟呢重义，对女人重情，敬畏规则，捍卫尊严。那当他们老了，他们的江湖没了，江湖的规矩变了，他们就要挣扎，要反抗，要发泄自己的情绪。但在发泄当中呢，又得掂量着要不要打破各种底线呢？那谁来发现？谁来发泄？谁来演绎呢？在北京将校尼穿这个大军衣掐架最厉害的1966年，那个时候导演管虎呢应该还没出生，他是北京人，对于老炮们的印象呢全是听说，我们也都是听说的啊，我们还不是北京人呢。像管虎这样的后辈来演绎这种故事呢，比那些亲历者更能入戏，更有热情。只有那些没经历过当时故事的人才会向往重新来一遍，并且把它消费得非常飘逸和诗意。而那些亲历者经过这些年的反思和过滤，已经修饰和篡改了当时的心境和情境。那这一次呢，可以说老炮们又巧妙地利用了管虎，或者说消费了管虎。冯小刚呢很厉害，但是在他身后还有可能赵家人更厉害，也在消费他。赵家人这个词儿，你要是还不熟，那你自己去网上搜索去啊。这次万科和宝能之争，赵家人也成为大家消费的新对象。老炮啊，这个电影还没上映的时候，华谊兄弟就已经开始建造老北京风情街。12月22号的时候，观澜湖华谊冯小刚电影公社就宣布老北京街开始奠基，这条街会是老北京风情建筑的这个集群，也会加上老北京的文化内涵，还会融入电影老炮里边北京胡同的这些元素。这条街除了以电影场景主体的这个商业街区啊、影视设置棚啊，还有这个配套设施，还预留了电影场景商业开发区域和配套商业项目，用地大概是950亩。在这个项目当中呢，华谊兄弟35%的股权，冯小刚5%，观澜湖方面呢是60%。其实呢，把电影延伸到地产项目上已经有先例了，有很多先例了。电影公社的第一条街是1942民国风情街，就是以冯小刚的电影1942为蓝本来设计的。在华谊兄弟呢，虽然电影营收啊在减少啊，但是总收入还是在增长，因为拓展了品牌授权和实景娱乐啊、互联网娱乐等等这些板块。所以冯小刚呢和华谊兄弟呢都很牛。也许呢他们不是真的想消费观众，但是他们恐怕也说了不算，说了算的是赵家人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儿，红起点明天接着聊。我走过你的身旁，却发现身边的事物早已变了模样，我抽着很久不抽的香烟，想着你脸庞，我也望过大海的方向，你想我们是否迷失过方向，你看你在夜里是否向往着远方，又或许独自走在街上，想起那年花黄的时光，我却还在路上，我独自走过你身旁，不知不觉忘记了。